Hello，大家好，我是文和。这个视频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说印度市场会这么难搞，或者说中国人在印度做生意为什么这么难？相信大家都有印象，中国人包括华人华侨去全球市场，就是去非洲也好，去欧美也好，包括尤其是去东南亚国家，马来西亚、新加坡、印度尼西亚、菲律宾、老挝、缅甸、老挝、缅甸等等这些国家，做生意都做得特别好，都很容易成功。就是很多国家的首富都是华人或者华侨，但是唯独印度市场，就中国人进来，好像很多人都会铩羽而归，就是十个里面估计有六七个会倒在这里。这个就是为什么，其实从某种意义上来讲，也注定了这个东西为什么印度市场这么难打。但是为什么要打呢？其实这个肯定很简单嘛。全球来讲的话，除了中国，唯一的一个十亿级人口的一个市场，那这个消费能力或者说以后肯定还是有很大的潜在市场的。不要说现在印度的经济不行，什么什么东西不行，大家一定要以发展的眼光，包括以辩证的态度去看印度市场，因为它的潜力肯定是巨大的，这么大的人口，是不是？虽然它经济落后中国十年，经济落后中国二十年，相当于中国的八九十年代，但是它的那个电商落后中国十年，但是人在动，钱就在动。如果一个商人或者一个创业者想要找市场的话，一定要挤破头都要想进入这种市场。如果你是旅游啊各方面来讲，其实并没有必要来印度一定要转一下，因为东西也就那么好吃，然后人虽然很 nice， 就是很友好，但是也，如果说你对宗教或各方面感兴趣，可以来玩一下。如果对宗教什么东西都不感兴趣的话，没有必要来，也没有必要像我就不会像其他什么旅游的或者什么人刻意死的去黑印度啊，去那个，我也不是硬吹，也不是硬黑哈。所以说，就是这样子。然后另外的话，扯回到正题上来，就是为什么印度市场这么难打，整体跟它的那个政府的政策有关。就是印度整体来讲的话是实行贸易保护的，就是它的线下的那种凝聚力很强很强，他们传统的尤其是北印度新德里孟买那边，他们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协会啊，包括线上的，他们那种分销商贸易商，他们的实力是很强大的，甚至可以影响政治选票的。所以说很多印度政府，他们就是民主制国家，所以印度政府有些时候他也需要考虑到他们的利益，所以他不会把，为什么亚马逊入驻任何市场中国卖家都可以轻轻松的进去，唯独印度市场，然后亚马逊进来之后只能印度卖家做 FBA， 中国卖家要想做只能做 FBA， 这个就是区别。就是印度政府不想让中国卖家这样子一股脑的放进来，因为中国的那些超级大卖一进来，他们的资本，他们的各种方面，他们对线下冲击是巨大的，就像当年淘宝对线下冲击一样的，马云说革命革命就革那个，但是印度它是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的。如果你电商发展的太快，把线下全部都弄死了，那你到时候这一批人的利益都会受损，所以他不会让中国卖家轻易进来。这也是就是说做电商也好，包括之前做传统电商东西为什么做传统贸易这么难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你知道吧？包括这种民主制国家联邦制国家之前的税率都不统一，就是每个省每个省的税率都不统一，这个省的税率 SGST 有可能 10%、9%， 另外一个有可能 10%、 11%，所以你货物流通很慢的，就是你到另外一个省去，那你要补税补差额或者退税退差额，搞来搞去，后面莫迪上台之后，把全国的税制统一了，所以现在货物流转各方面已经快很多了，但是有可能也会又倒回去。我朋友说很多人都不太支持这样子搞，因为好像有点乱，然后他们就不想变，就一直想保持现在这样子就挺好，然后他们不愿意去改革一些东西，所以有可能等两年之后又会回到之前那样子样。每个省决定自己的省，就是 SGST 就是省邦税，然后中央税把它区分开，现在是统一的，但是有可能等一两年之后又会分开，但是我觉得可能性不大，因为
我想真的那样子的话，那就是一个很大的倒退，好不容易往前推一截，然后现在又退回去，是不是？我觉得那种可能性不大。但是他跟我说，他说是肯定会倒退的，因为大家都不支持，好像现在也挺抵触一些东西。你像前段时间，就是 Flipkart 跟亚马逊在就是印度这边有个节日，然后做了一个大促，就像国内双十一样的，结果折扣稍微给低了一点，结果线下人，大家可以去看新闻，线下的这种商会或者说他们那个就不开心了，就跟政府闹啊，然后就直接就是说，你亚马逊跟 Flipkart 怎么可以卖这么低的价格，你不能卖这么低，不能打这么低的折扣。你知道最后是什么？最后是亚马逊这么大一个牛逼的公司，全球最有钱的一个公司，低头跟他们去协商去认错。在国内这个事情有吗？不可能有的嘛。你马云你淘宝卖多少钱，线下的人敢闹闹吗？他们会问你，马云会问你，你为什么卖那么贵，不能说我为什么卖那么便宜。但是这边不是这样子的，这边就是真的就是强人，你为什么卖那么便宜，而且你质量还要比我好，有可能，你知道吧？这个就是很尴尬的了，是吧？所以说这种就是整体的政策就是这样子的，他们线下的这种这种商会这种实力，就是他们的那个凝聚力，因为他们是既得利益者，他们不会让这些其他的渠道或其他的新的这种公司进来去冲击他们的利益。另外一个对外商的一些投资政策也是把控的会相对而言比较严一点。其实这边注册公司外国人是不能注册独资公司的，必须要拉一个印度人。我之前了解到的是要做法人，但是后面有些人跟我讲，包括头条上有些人跟我私信说只要做董事就行了，然后可以甚至可以做到中国人100%的控股。当然这个东西有可能吧，尤其是对于大资本进来，就是比如说我之前认识的，就是头条上也是网友跟我推荐的一个浙江那边的一个什么很有钱，他们应该是属于这种大投资，就是投了一两千万几千万几千万的投了，然后在这边投那种产业园或者说物流产业园各种各样的，那人家是那种帮政府包括这种市政厅肯定欢迎你啊，各种给你开绿色通道，你要怎么样就怎么样，你要独资就独资，要那个，因为你把大量的钱都带进来了嘛，你带一两千万过来人民币也是很大一笔投资啊，可以创建很多岗位，所以人家是最后开业的时候，人家市政府的人包括都派人过去给他们做开幕仪式开业仪式，然后去发表祝贺词等等，这种肯定是会有的嘛。那种这种像我们这种小投资或者小资本进来，或者说根本就是说找创业机会的话，那要做的事情就太多了啊，各种各样的公证，各种各样的那个，反正一下一套下来，有些人说找中介会很容易，但是我了解到的信息是会比较麻烦，最少也得一两个月两三个月，然后也要花很多时间精力等等，然后另外你必须要找一个印度人，在你的董事会里面一定要有一个印度人，你不能全部是中国人，而且你要租房子，这边租办公室租住房必须提前交10个月的押金，那而且你如果中国人，如果说你拉一个印度人入伙还好就是说他愿意以他的身份证或以他的个人身份证去帮你租，那有可能三下五除二就租好了，但如果他不愿意的话，那你要自己去中国人自己去租个房子，你要去什么移民局办这个文件办那个文件，前前后后等，再加上审批各方面弄下来，你有可能半个月一个月都不一定能租得好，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这就是我其实从扯回来讲，这也是跟我那个朋友为什么最后我决定不跟他弄的原因，知道吗？因为他不愿意承担任何风险，我买一个 SIM 卡的要他一个验证码他都不给我一个 OTP， 那我以后要他帮我去租个房子然后那干嘛，他肯定不会愿意，那必须要我自己出面，然后我去跑那么多政府部门那圈，而且再加上他那种思维固化那个东西，当然这个事情本身不是他要求我过来的，我跟大家说一下哈，你们不要去黑他也不要去那个，其实我这个事情做到这个地步，我不怪任何人，肯定是怪我自己，自己有欠缺考虑，或者说是那个反正因为不是他邀请我过来弄的，是我自己要过来弄，然后想借他公司
现有的公司，这个我刚刚说过，注册新公司很麻烦的话，我就只想注册，就用他现在的公司这个壳先测试一下市场，这也是为什么带产品过来的原因。我就是只是想测试一下，如果先验证一下这个东西卖不卖得动，然后退货率到底有多高，然后现在是不是整体行情怎么样？我是这样子弄的，我并没有说想这个东西本身就不是我的，是他的公司，我也没有想过他控股他的公司，而且我觉得现在也没必要，而且他后面他也不会让我去控股，所以这个东西本身就是一个测试项目，所以失败了的话，我这个风险能够承担的话，我自己会找其他方式去弄。所以说，大家不要去觉得啊，这个印度人好黑呀、啊，好奸呀、啊，然后那个，他对我的真心，如果说十分的话，是最起码真的真心真意是十分，只是说他有点私心，有可能藏了一点点私心而已。但是这种私心，包括这各种各样的小聪明东西，我都知道，其实我都看在眼里。如果他能够弄得好，我肯定就不会给他那个，我就会继续跟他弄。如果他弄不好的话，那我只能说找自己其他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是那个。另外一点，我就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说老是说南印度、北印度，南印度、北印度是有差异的，因为，我之前也说过，我们之前的询盘，所有的东西，我们做传统贸易，基本上都是 孟买、新德里那边的客户，很少有南印度这边的，就是在整个那个来讲的话，就是商人在种姓制度里面处于第三种姓，他们的社会地位不高，但是他们财富拥有的财富比例很高。所以说，他们擅长于经商的人全部在北印度那边，知道吧？但是有一点就是他们的道德水准并不高。我听过很多中国人在印度就是被骗、被甚至被搞到资金链断裂、倾家荡产的，都是北印度的。当然有可能南印度也有，我只是没听说而已。因为北印度那边的那个经商环境虽然好一点，人们更愿意冒险一点，但是他那个。道德水准有些时候很低的，就是经常会有欺诈性案件。之前我过来的时候，我朋友跟我讲，他说深圳一个公司老板在印度这边，结果账上有人民币70多万，结果后面这边印度这边这个合伙人转钱跑了，直接导致整个资金链断掉。然后，跑了的话，后面印度这边的所有的员工跑到办公室，把所有的办公设备一抢，整个公司一下就倒掉了，包括深圳的公司也直接倒了。所以北印度那边虽然说经商环境，包括整个市场，包括中国人都习惯扎在那边，市场虽然很好，但是经常会有各种各样的恶性的这种欺诈案件发生。当然，中国人在这边做生意一定要法律文件先走，就把一些条条框框，把一些法律文件，把它严格的把它给先第一步就得确定下来，就是没有中国人的允许，你是不可以做任何那个的。包括打钱，包括取现，包括改密码，这种银行方面的东西，绝对是不允许他去弄的。这个在法律层面是可以把它给限制住的。只是有些公司，包括像我，有可能像我之前那种测试项目一样，就是把啊，我相信他，我愿意给他弄啊，结果后面被弄得很惨的也很有。然后南印度这边的话，就像我朋友他们这边这种年轻人一样，他们是不愿意承担风险的，你知道吗？他经常跟我最讨厌的一个句话，就是他经常跟我说的时候，Don't make any trouble for me，就是不要给我制造任何麻烦。I just want my peaceful life，我就是只要我这种平静的生活。他之前甚至还想过出家，所以说他没有什么太多追求。他觉得他现在很开心，很 happy，然后拿着他爸这点钱，或者说我现在结了婚，然后我也有很幸福的生活，我不想去，你不要给我找麻烦，你不要给我去搞一些事情出来，所以他们不愿意承担风险。这个不是那个，有可能也是个例，但是整体百分之基本上，我估计得50%、60%往上走吧，都是这种态度心态，就是我不求大富大贵，但是我更不想因为帮你做这个事情，把自己的名声搞坏。他们想讲究自己的社会地位，把名声搞坏，然后另外把自己甚至弄到监狱里面去。回头你弄不好，你中国人，你赚钱，你把拔腿一跑了，然后留下一烂摊子给我，然后我要后面如果处理不好，我甚至要去监狱，然后去坐牢。他们是不愿意承担这种风险的，所以说这种那个，所以说他才会觉得不适合。就是我说的。我不觉得他在欺骗我，或者是那个，我是觉得我们俩真的不合适一起去做这个生意而已，知道吗？而且我对他爸妈真的是非常非常感激的，整个那个怎
怎么讲？他们对我是肯定没得说的，是很好很好的，只是我们俩是只有可能是不太适合做生意而已。他有可能有点小什么心思或小聪明，但是后面我觉得不做了，他也没用了，是不是？好了，所以我先前说的，总结一下，就是印度这个市场潜力是巨大的，大家一定要如果感兴趣可以关注一下这边的这个，因为全球11亿人口，而且他们不是说。随着这种社会的发展，我觉得以后那个，为什么说印度一定会发展起来？因为有中国。我个人那个有可能这点有点难仇恨啊，因为有中国这样一个强大的国家在边上，他再怎么那个，他们都想着我一定要发展起来。虽然说在历史上每一个民族过来，他们就会选择投降，雅利安人过来投降，蒙古人过来投降，什么人过来都投降。但是现在随着这种，世界包括格局各方面发展的话，他们以后他们不会那个了，他们会想着我要赶上中国，超过中国。但是超过中国其实是很难很难的，但是有些问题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那个，有些中国独有的问题在印度这边也是没有的。我之前讲的什么现金贷问题，甚至裸贷啊、信用卡啊，包括超前消费啊，这种房地产危机啊，这种东西乱七八糟的。这边都是没有这种问题的，虽然说也是一片混乱，那你说它会不会发生金融危机？可能吧，但是我觉得金融危机并不是会对它整个社会造成很大的冲击，因为它本身就是一团乱，你再乱也乱不到哪里去，是不是？所以说他们这个市场肯定会慢慢慢慢的发展起来，所以这也是我为什么来这边的原因。虽然这个测试项目完了，就是说已经到这个地步了，但是我还是期待着去北印度那边先去考察一下，先去问一下那边所有的中国人，那边有大把大把的中国人，中国企业在那边已经做得很好了，所以我准备去那边问一下，然后跟他们学习一下经验，再找一些其他的朋友或投资谈一下，看能不能明年好好规划一下，重新再过来。OK，好了，就是这样子的。有可能讲的会比较混乱，因为我是没有打草稿的，我是想到哪就说到哪，所以大家就将就着听一下吧。如果没有听懂的，那就算了哈，就当没讲，拜拜。